家。去渔港可能买这个一台斤最起码卖你200块啊。这是野生的鱼哦，传钓的海鱼，很新鲜。这个你看得到的，这鱼要让你拿到灯来。来，凊彩就要回来。来，你嘛有介意的话，这一尾互你，就要互你出来讲，这一尾磅重5点，我就要带500块来，有人想要吃无？所以讲解开是1800、600，有人想要食500块钱。三只来啊，做一解啊，500块钱。这才煮汤哦，真麻筋，麻筋鱼哦。来，还有啥要吃的来，500块，500块。老妹你来呀？来，还有人要食来500块。今仔嘛有一件存着的红波啊。